另外再看到正代表周銮英在今天的政政总质询上关心高寮大桥的施工进度，并表示高寮大桥复建工程在今年的1月5号开工动土之后进度似乎停滞，居民们都担心这个通车的时间会再延后，希望政工所能够随时掌握进度与状况。政代表周銮英在质询时表示，两年前0918地震震毁的高寮大桥在今年的1月5号开工动土后，工程进度似乎停滞。193线的居民们相当担心完工通车的时间会再延后，希望政工所能够随时掌握进度状况。今年1月5号，那边有日期哈，农历1月5号，农历是几号？这是吉时，他们动工开始。到现在，下一张秘书再麻烦，就这样子都没有，完全都没有进度。半个月前的好雨，我们高寮变道很脆弱的又断了。如果高寮大桥未完工以前，不知道会有多少的台风或好雨会造成这个部分。这个呢，也是我们民众所关心的，这条道路真的民众很关心很重视。啊，为什么会选择延址延地去建设？因为那个地方它的地震四五十年的迫害它是最清楚的，纵然会有变化也不会有太大的变化，就是说地震带会在那个地方破除，会在那个地方，所以这一点我必须要跟施工单位，跟这个前者单位也要跟他们做一个跟民众说一个说明，他们不是没有在动，请你们可以放心，时时刻刻这个工所也会监督着他们，希望他们能够尽快。高寮大桥0918赈灾复建工程重建经费为9.94亿元，重建后桥梁长度770公尺，而整个工程预计将会在114年完工通车。记者刘明胜综合报道。